简单的一餐啊。这个呢，就是今天我要访的这位嘉宾朋友，他说他每次只要一录完歌呢，就会来这里吃一碗台南意面、蛤蜊汤，加一些小菜来犒赏自己。那我就来品尝看看。好有温度的小吃，就跟他做的歌曲是一样的。哎，你别看他哦，出道短短几年，已经做出了首首暖心情歌。我就在想，他的灵感是不是就来自于这里？等我吃完了，我就去访问他。全听你说。Rolling。哇，女生的妆啊！看到他来了，我快点上门迎接一下。Hello， 没吓到你吧？没有。Eric， 你好，你好。哇，今天我们这个地方是特地为你找的，丰富哦。你看这些特别的跟音乐有关的一些古董啊，好可爱，好可爱。这个算是古董吗？这其实我也不知道是什么，风情类的吗？不同年代。然后我们这边有放了一些黑胶唱片，都不知道你看得出是我们有特地摆一些跟你有关系的。周杰伦是你的偶像，也是你的朋友吧？你昨天跟他去打高尔夫球。对，现在可以说是朋友，是朋友。然后还有一些是有清风，跟你讲，就是有些是你帮他们做的歌曲。对。对，来，请这边坐。我觉得真的很开心。还有食物啊，这个是我们新加坡带来的。我知道那个就是那个鱼皮那个。对，你会吃这种东西吗？会啊。啊，就是要那个量要抓好，你知道？是吗？因为我先说，我特别感谢你上我们节目，尤其我们公司的所有同仁知道说我要访问你，他们特别开心。当然，你前一阵子去新马那一带电了我们一群人，演唱会，对，电的我们真的是头都晕了，所以他们就谢谢特别开心能够上我们节目。但是我要先跟你套呼一下关系，请问你对我有印象吗？完了，奇经纪理人，你没有跟他讲，你只叫我们做功课，你忘了？好像有，你是不是以前有访问过我？有吗？没有。你什么时候去过新加坡？我蛮常去的啊。你见过我，你都忘了，很重要的颁奖典礼是吗？你太可爱了。经纪人，琪姐，琪姐，那时候你没去吗？2019年 ，Eric 去那边参加了我们一个颁奖典礼，也有现唱歌曲。哦，我记得啊。你知道吗？光你彩排的时候，我们全公司一半的人都已经跑来偷听了。哦，我记得在那个时候。我这一次能够来这边访问你，是因为我想要更深入了解你。我要看到不一样的 Eric， 因为我怀疑你有双重性格。Maybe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先从 Eric， 大家比较知道的就是你曾经在美国读书嘛，是，对不对？就先从美国开始。你是在11岁的时候，9岁、11岁的时候，11岁，11岁就是一个国小毕业生哎。对，是你自己要求父母你要去美国，还是被送去的？对，我当时其实国小还没毕业，是差不多5年级，然后我觉得主要是我的表弟表哥们他们那时候全家移民去美国，让我觉得就是感觉我最好朋友他们要离开了，然后觉得那我也想去那种感觉，算是美国梦嘛，因为以前也会看一些好莱坞电影啊什么的，就觉得也蛮想去那边生活看看。然后你就跟你爸妈开口提了，对，他们怎么？他们就很怎么讲，很谢谢他们，他真的帮我安排了，然后安排没有 say no，
没有哎，没有 ，Why？也没有哎，就安排了，对，就去了。不是你的个性是怎样的？从一个小学5年级的人要安排自己去美国，他们就哦好，这个爸妈，我想要访问你爸妈了。我觉得就是我爸妈真的都很 very supportive in the OK things I want to do。然后我自己的那时候当时觉得，因为我自己坐公车去上小学这样，然后我记得我那时候有一个 thought 就是说，然后我就抓着那公车那个单，我说，难道我人生就要这样子这么平凡的这样过下去吗？然后就觉得 I need a change。然后就问我爸妈说我去美国这样。11岁的时候 need a change，就算比较早熟。那你想象中的美国是怎么样的？我懂，我们有看很多好莱坞片呐、在你想象中，你是那个时候的心态？差不多就是那样哎，就是感觉就是 New York City， 然后那样叭叭叭，很多人在过马路那种，很 happening。OK，但没有想到我一去竟然是去一个乡下的地方。哪里？你去美国哪一个？我第一年去是去 Portland, Oregon， 在美国的西部，然后是先住homestay family， 住了1年，然后那边读完才去 Boston。所以是父母一起带着你去到美国入学办理，然后寄宿。对他们等于说他们 fly me over，drop me off， 然后他们就回来了。为什么不跟表哥表弟住呢？其实我也不知道哎，就他们当时可能想要，我爸妈可能有自己的一些想法。对。OK， 所以当你背着包包踏上飞机起飞的那一刹那，你心里是充满着兴奋，就是觉得一个新的开始。哦 OK。当你到达了美国，你进入了那个寄宿那个地方，你感觉是看到父母走了，你是自由了。我的印象当时是都非常兴奋，然后很开心，然后我当时心里还想说，我爸爸妈妈可其实赶快走了，因为就 I'm so happy right now。但我记得印象深刻就是他们都帮我行李准备好，然后房间都布置好，然后我爸妈真的要走回去机场，然后飞回台北。我一看到他们离开，然后我还记得我在窗外就是看着他们这样车子开走，然后我就开始崩溃，我就觉得 Oh my God， 我人生竟然要第一次没有爸妈在身边那种感觉。然后我记得我跑来厕所大哭这样，对，我明白那种 very dramatic， 从 super happy 到 crash 这样。我明白那种，我们做父母的就会讲傻儿子，真的傻儿子，尤其那种小男孩哦，他到最后一刻才知道天崩地裂，对，那种感觉，没错所以哭得稀里哗啦的，然后住寄宿的那个地方，让你很想父母吗？在美国的那段时间，对，因为那也是我第一次要融入到一个家庭的他们自己的一些习惯啊，他们的规矩，他们什么，所以就是一开始就非常不适应，要习惯跟也算是陌生人的家庭一起生活。是洋人吗？还是也有啊？还是很多妈妈是台北人，然后爸爸是西班牙人，然后就是一个蛮奇妙的一个组合。所以你要打理自己的床单，然后要对整理自己的衣物。对，他们很严，他们是那种我读书要计时，然后读多少按暂停，用那个时间才能看电视。很好哎，对，哎，很好但哎。我应该不会这样对我小孩。可是那时候你有哥哥在身旁，没有，当时就我自己一个人。哦，哥哥晚去，我哥哥跟我同时去，但他先去 Boston 了，我先去这个 homestay family。为什么？为什么爸妈这样安排？我不知道哎，我邀请我爸妈来这边访问一下。我不明白哎，你爸妈的，你到现在也没问吗？没有为什么不？他们当时说，因为他觉得我的英文程度还不够好，所以我先去可能加强学习一下，还是什么？语文学校那些之类的。对哥哥本身就比较厉害，英文就先比较好像是吧，我也记忆没有太好。对，哦，可能哥哥已经读了国中，那时候我们的读国中就有先学英文，对，所以你就先在那边住多久？一年。那1年的日子是苦多过乐，还是悲，还是肯定苦多过乐。有没有想打电话就回家啦？很长那阵子，我每天打给我妈，就是那种视讯还要开着，就是让她感受很像他们都还在那种感觉。对，就是很痛苦，很难适应。但我妈常常说，那你就干脆回来，你自己其实不用那么痛苦。但我那时候因为我国小5年级离开，跟我们同学说拜拜的时候，我要去美国了嘛，我就觉得如果我现在又回去，然后又跟他们这样很没面子，你知道吗？因
他们都送我礼物，送我什么 bear， 然后我才熬几个月我就回去了，这样我觉得不行。对，所以在那段时间，我觉得伤感的那个童年，也有奠定了一些你这个创作的一点点的肯定有情绪。对，因为当时在那个 Homestay Family， 他们有一个电子琴，然后我在8、9岁的时候开始学钢琴，所以那时候很无聊的时候就会弹，然后弹的时候就觉得，就是有那种听着 melody 这种温馨感，就觉得就是 calm 自己下来。哎，你8、9岁的时候就已经是一个钢琴神童，请问是怎么发其实现的？你不能说是钢琴神好，童，那我谦虚一点，谦虚一点，就好会弹钢琴。就是有学，就是我觉得8、9岁跟大家差不多，就是古典的一些 basic。你学到第几级？钢琴是1到10级，10级最高，对吗？对，我好像那时候没有在学什么级的还是什么。你怎么被发现你会弹钢琴？就是父母是有专心在栽培。我自己想学。你为什么会自己想学？钢琴是很难的一个乐器。我当时是听到，孙燕姿有一首叫《遇见》，噔噔噔噔噔噔噔，然后觉得好好听啊，我觉得流行音乐的那个旋律很吸引我，我就问我妈说：“妈，我可不可以去学钢琴？我想学这首歌这样。”然后就带我去找个老师啊，他就先教我一些 basics 这样子。然后就学了《遇见》那首歌，然后在那一刻我就爱上了流行音乐。然后后来你在一个机缘巧合下，看到了周杰伦，你的偶像，在在9岁的时候，那时候是我的舅舅，我舅舅以前跟他是同学，然后我就去他彩排就看他彩排，对，哇哦。对，所以看他彩排，是不是看到他弹钢琴的那个行云流水，也让你耳濡目染的想要？我觉得肯定有，那时候觉得哇好帅，就是在舞台上然后表演那个整个氛围。所以学钢琴这一块东西，当然还有很多是要靠努力，但是你的天赋是肯定的存在的。有一点点，因为我也会弹啊，但是我很努力，还是没有天赋。真的，我懂的，你相信我，就是你要有天赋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在美国的那段时间，我看到你说你并没有马上就学会英文，对，没错，你还是跟一大堆人舒服的环境在用同样的华语在讲话。对，蛮好笑，因为我刚才说妈妈是台北人，所以她小孩其实我刚去的时候会一点点中文。然后我的中文当然很流利嘛，然后英文是几乎不会。离开那一年后，他的3个小孩中文都变很强了，然后我的英文还是一样，因为我们最后都讲中文了。所以在怎么样的情况下，你告诉自己，我去美国，我就是要把英文把它学会。对，我是差不多在高中的时候，才又自己做了一个大决定，就说我不能教任何讲中文的朋友们，这样我的英文才能进步。对，所以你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，有没有遭到排挤？其实我觉得我算幸运，因为我唯一觉得有可能会排挤是 homestay 的那一年，因为我是读公立学校，然后蛮容易会被歧视的。但我当时我是那是什么头发？那个瓜子头，那个像个西瓜柚子头，西瓜我头，自己剪刘海剪平的这样，然后你这样自己剪啊？对，然后呢我的眼镜啊还会，如果有太阳会变黑，啊，我你知道那才刚刚。所以其实我应该是会被欺负到蛮惨的，但会 for some reason 学校人觉得我蛮可爱的，所以大家都觉得我是一个欢乐宝，欢乐宝就是一个很 happy。会吗？对对对。对，我就是看到你说你会逗人笑，你怎样逗人笑？我也不知道，就是平常聊天的内容什么的，你幽默，还蛮幽默的，你风趣，还不错吧？你爱说话吗？我还蛮爱说话的。你是学校里的小丑，爱逗人笑。对，但就是我比较慢熟，所以一开始的见面都会比较，我话可能少一点，但真的熟起来就会比较，真的熟起来的话，你会在一个场合里头，你是那个真的是那就种喜欢逗别人笑这样子。其实我最近有个真人秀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，光在 Netflix 煮饭的那个。对啊对啊，我觉得我那个在里面蛮做自己的。如果想看我私底下那一面，我觉得可以看那个。那你在美国什么时候开始有的这个音乐梦？我记得国中的时候，12岁我就开始写歌。对，
但那时候纯粹 for fun。然后这个启发是因为我当时比较早熟，所以就当时就会喜欢班上同学了，然后喜欢一阵子，然后最后被拒绝。你去表白了是吧？对，表白，然后所谓说也不是说在一起，就是那时候就是我喜欢你，你喜欢我吗？你去跟人家讲，对，就有一个共知，就觉得哦好开心哦这样。所以以后别做朋友是哪首歌啊？那是高中，那是高中，所以你第一次表白在12岁就已经会，我喜欢你，你喜欢我，对你就对情感上的那个成熟度对，很高了。然后那个女生有一天就说我没有那么喜欢你了，然后我就崩溃，哭。对，哭，然后我就启发，就那一次让我觉得很没有自信，然后当时我就觉得，那我要怎么让我自己有自信？那我就觉得，哎，我弹钢琴的时候好像蛮多人觉得蛮帅的，我觉得那还是我可以从这个开始，对。然后以前9岁有看过杰伦哥彩排，我觉得那还是我当歌手这样试试看，还是我自己写歌。所以在美国的当下，你虽然读书，但是你一直没有放弃，不间断的一直在进修自己的音乐，写歌、学谱，在作曲这类方面。对。所以OK， 但是你在学业方面，就是在美国的整个学习过程当中，你觉得它是让你成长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阶段吗？我觉得蛮重要的。我觉得如果我今天没有去美国读书，就今天大家不会认识周兴哲这个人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觉得在那边读书的环境的开放跟自由感，让我有很多的自己的时间去研究我的喜好跟我想做什么，而不是一直都在写功课、什么考试什么。就我读书真的一般，我觉得在美国的那个环境下，让我有空间去创作，有空间去想象。我明白你这种想法，我的孩子也是，就是他的功课也不好，但是后来我把他用去比较西方的那个教育，让他着重在音乐，让他不要觉得说我的文科不好就一事无成，我就不是前3名，我就一辈子没有用。对，因为音乐可以找回一个人的信心嘞。for sure。然后我觉得另外一个不错是在我们的学校，它运动跟读书其实是一半一半，所以我们差不多3点就下课，然后还有时间是选你要的运动，所以我觉得在那方面分配就很好。所以你在读书的时候也有选择运动吗？对，那时候打冰上曲棍球，打了7年。你是被逼去的吗？不是，我自己想，我那时候会溜冰，然后我发现大家好像都学篮球，我就不想跟大家一样，我就学冰上曲棍球。对，然后第1年被撞的，狂被撞。为什么要去学？因为我觉得那个是蛮不一样的一个 sport， 然后很帅，其实你装备带起来，然后也是一个蛮白人的运动，所以觉得可以融入他们的文化更好一点。然后那个时候的同学知道周兴哲其实是一个钢琴魔王，就一动一静都知道呀，都知道。对。你会不会比较跟人家格格不入？其实还好，我觉得提到你刚才说你怀疑我是不是有双重性格，我觉得 I have two sides。在学校的时候，就是一面是很就是 jockey boy， 就是运动，然后蛮白人的，然后另外一面是我会在房间写歌，然后画油画，就很反差。是吗？对啊。OK， 所以你刚刚讲说你12岁的时候就写了人生当中的第1首曲。对，那时候算钢琴的。后来有出吗？没出啊。没有。那没版权，你可以哼一点点给我听看看吗？其实我也忘了，当时因为那个 file 已经好旧了，我已经不知道在哪里了。OK， 那你那个时候的曲风大概是什么？我当时我喜欢钢琴是因为我觉得旋律性，我觉得好听的旋律对我来讲很重要，就是旋律会让我 feel something 很重要，所以就跟我现在做的音乐都蛮像，就是 it's melodies that will move you， 对，最撩动人心，你的强项吧，对，可以这样说。然后你在美国的时候有参加一些什么任何比赛吗？有，我们会办那些什么表演比赛。那时候有很多吸引到很多妹妹。那时候我还不敢唱歌，那时候就弹钢琴，我还没变声。对，这也是我们撰稿直接很想问你的。他说
会创作的人不一定会很会唱，你是怎么知道你很会唱歌的？我怎么知道啊？我这个问题，他问我的时候，我也在想，唱歌不是天然的吗？我刚开始写歌的时候，像我刚才说，12岁的时候声音还是很高嘛。当时我觉得 for me it's just a tool for me to 写一首歌曲，因为歌曲就是 vocal 跟编曲这样。那我觉得是 I think 高中吧，开始有变声，然后会去 KTV 唱歌，就有些同学说，哎，你唱歌蛮好听的。你说你以前声音比较高，高中变音了之后，你担心吗？还是一样，你的 key 在那里？没有，降很多，降很多。降啦，我记得以前现在的是降啦。有一首歌叫那个他走了带不走你啊，菲儿乐团。FR。以前我还没变声前，我可以唱那个真音 full song， 现在一变就唱不了了。那你有没有去正式学过声乐，或学一些发音？有，在高中的时候，国高中其实都是合唱团，然后有找那个 vocal coach。啊，这一题我问到了我们撰稿的点了。我本来觉得废的，他可能在厕所唱一唱，他就觉得他很厉害呀。我从以前我就在厕所唱到知道我不适合当歌星。所以之后你是在怎么样的一个机缘巧合下，你会又要回台湾了呢？高中毕业那一年，你又跟你妈讲我要回了？我跟我爸说，对，这次换一个人说。对，换一个人说，因为大部分人高中毕业就去读大学嘛。那时候我已经在高中，好像高2还是高3，就在台北那时候有碰到一些公司，觉得对我蛮有兴趣的。可是你在美国啊？暑假会回来。哦，回来的时候就已经有哦。然后就觉得，哎，好像因为有 industry 的人真的对我有兴趣，我觉得好像可以有这个梦，可以去闯闯看。那你就放弃要大学的那个？我当时是没有很想读大学，但我要跟我爸说，我想 take a gap year， 就是所谓你休学1年，读完之后就再回去读大学这样。你从来没有别的志愿吗？没有那时候真的音乐梦就蛮 straightforward 的。所以你就父亲一口就答应你了，算是对。你是命好还是你长得可爱？为什么你父母这么容易原谅你？你如果是我的孩子，我疯了。去也是你说，回来也是你在掰，你到底要我们？I love my parents. I think 就是你很明显听到他们 very supportive in what I want to do。然后我爸自己有分享，后面说他当时 take a gap year 的时候是，他心里是说觉得好让我回来就玩音乐，因为其实在我国高中过程，他没有参与任何，他不知道我会写歌，他不知道我会做任何音乐有关的东西，他就觉得让我回来玩音乐，然后 fail 之后再回去读大学这样。他没有想过你要回来重新适应台湾，你自己也没有想过。对，那个适应已经很不一样了。对。其实你真正的成长是在美国学习。那7年。对，你一回来要重新再适应，更难呐。真的蛮难的。而且你的语文选择，OK， 现在的你在头脑里想事情啊，是用英文还是华文？好像是英文，但我觉得我现在2个都有。OK， 你也回来久了，可是，在那个时候，你可能你的语文肯定是英文。那时候访问我绝对不会一直讲话的，我一定会就是停在那边。我记得那时候我宣传我第1张专辑，电台我真的I can't make a sentence 就会断，然后他们就会傻眼。所以你回来要重新适应这边，然后再加上有没有想要做其他的工作，还是就是开始把你的作品转发给？其实我刚回来的时候，我那时候也蛮喜欢室内设计的。国高中其实都蛮喜欢 art and music， 所以那时候对艺术啊就觉得也可以试试看，所以我有去一个室内公司设计打工，分类材料、地毯啊什么的，就先学习实习生。OK， 然后你就开始把你的作品送去给很多唱片公司。同时间，当时回来也见到了我现在的老板，然后我们就先签了经纪合约。没有哦，我还有呢。我的资料是你在音乐人家婚礼当中唱歌才开始认识，才签约的呢。对，这个是17岁，就高中前。高中前就还没回来啊。
暑假回来，然后有去了婚礼，然后有被看到。哦，OK，所以你就已经大概有这个底，音乐界、唱片界大概都熟知你了。对对对你才有这个一点点的把握。对，大学就不读了，快点就先回来。回来之后，你投递的那些作品，反响如何？当时就是我的老板就给我个功课说，如果你想当创作型歌手，像他们的话，就写个30首歌这样。30首歌曲，你很像牙膏这样一直被挤。我当时I didn't think I can do it， 那时候我就2首歌，我所谓是完整的，就是有副歌有主歌，然后是一个3分钟的完整的歌曲。在那之前，我在学校我只懂得选 melody，but I didn't know 流行歌的一些是要怎么去前奏 versus chorus， 是有一个 formula 在里面。对，所以你就等于说，你还没有经过正式专业的训练，对，就要写 I 出 know nothing， 对。 30首。但你这30首歌的灵感是怎么样在这1年内找到的？那时候我老板给我4个月时间4个月。 4个月，我就算在台北就是流浪，然后没有朋友。会不会在那首歌爆红之后，任何的言行举止都要特别小心？会想到，那我交女朋友会很麻烦。你可以人红，然后歌不红，我觉得我宁愿歌红。哦，你是一个容易哭的人。如果看我很快乐，里面有一个我哭的那个戏，那个就是导演说 OK 哭，然后就开始哭了。你也可以上 Millicent 免费随心选听，全听你说。